今天分享一款极光碎钻的美甲款式。做款式前，先把极光玻璃纸剪成不规则形状，食指指尖涂碎钻胶338色，扫笔往后缘轻扫，渐变过渡效果。填缝胶尖毛头涂刷甲面，粘贴事先剪好的极光玻璃纸，指尖再涂一遍碎钻胶，扫笔过渡效果。涂抹流平胶找平甲面，侧面重塑造型，中指涂透色009号色打底，拉线笔蘸取碎钻胶勾甲面边边，指尖涂大力粘钻胶，贴颗极光魅影钻，填缝胶针头包边饰品，拇指勾边后甲面涂抹大力胶，贴上极光魅影钻拼成蝴蝶结的形状，中间涂大力胶，放上小的平底钻，填缝胶针头逐一包边饰品，避开饰品，整手涂封层就完成了。宝宝们学会了吗？